师傅你好。请讲。师傅。哎。师傅，我请你看一下1966年属马的女的，看她的身体。1966年属马的，男的女的？女的。看她身体，1966年属。那首先最突出的黑气最重的就是她的腰。腰啊。哎。好的。腰不好，还有关节不好。关节不好。脚关节也不好。对。啊，还有掉头发。对。睡眠不好。对，师傅对。对，你就好好要叫他要好好念经的，想的太多，听得懂吗？对。什么事情都担心。对，师傅对。担心有用不啦？他担心也没用啊，不白担心啊。请问师傅，他身上灵性有没有啊？我身上灵性有没有？有啊，在腰上啊。在腰上啊。你要特别当心啊。师傅，我这个喉咙不行。我看一下。你给我看一下。喉咙。特别看一下，几年属什么？1966年属马的女的。喉咙。你的咽喉有炎症经常咳嗽，经常不舒服。对，师傅对。痰多的嘞，像提不出来一样的，喉咙嘛经常有痒啊、痛啊、难受啊。对，师傅对，真的对，师傅。你自己要记住了，因为我看见有很多的小的螃蟹啦、鱼啦都在那个地方啊。我要念多少小房子？往生咒小房子都要念，那个小房子念53章，往生咒每天都要念。往生咒我每天念49遍。不够，69遍。不够啊。多少师傅？69遍。69。我看到你手上的皮肤也不大好，手上的皮肤啊。对。师傅，你帮我看一下我念经的质量怎么样？你几年属什么的？1966年属马的，感恩师傅。念经还可以啊，念经倒蛮好。还可以啊。你要注意啊，你的鼻子也不好，鼻子啊。对，师傅对，真的对，师傅。师傅对。